这家中的小白菜终于可以吃了。今天吃一个鹅腿，好大，很掉落。哎呀，好冷！今天又下好大雨。土豆好香，豆腐今天国庆节，祝大家国庆节快乐，祝祖国越来越好。丝瓜汤。这个丝瓜汤太鲜了，好喝。这个鱼越下越大了，香。
给小猫也留点。嗯，小鱼，看样子你也要被关起来了，给你吃你不吃，你要吃我碗里的。嗯嗯，好吃不吃。嗯，鱼也不吃，肉也不吃，今天没有青菜。别加入。西红柿鸡蛋汤，哎呀，好喝。莴笋，好大一个鸡爪。好香。
算了。回锅肉，香肠，太香了。